大家好，我是牛人胡哥。看一看啊，这就是马齿苋，我们这叫马舌菜啊，是一种野菜，也是一种药材。看一看，在咱们农村非常常见呢。你看这壕沟边上、水沟边上有很多。马齿苋促进机体排出毒素，还能够消肿止痛啊，祛湿利尿，还有止血止痛的功效啊。在咱们养牛过程中啊，作用也是非常的大啊。如果说是咱们牛啊，发生腹泻啊，还便血啊，粪便带血，咱就可以将这个马齿苋呢洗干净，小牛一天两斤，大牛一天三斤四斤都可以，直接喂牛就可以，连喂个七天八天，效果非常不错。而且呢，就像咱们牛啊没有毛病啊，咱也可以吃啊，可以预防牛的腹泻，增强牛的免疫力啊，消炎止痛。双击收藏啊，以后你用到你能找到我啊，每晚八点直播，分享养牛技术啊。